永安雪森林。嗨，我们今天呢来到了永安的雪森林，然后我们就要去碰摇，碰什么呢？走喽！来，去爆蛋。让它跑出来。好，让它跑出来，蛋那就不好吃了哦。在干嘛？包蛋。来，给你包，然后包起来，赶快跟。哦，这个不要压好，会破掉。太感动，太高兴。BB 弹，他回来了。他不是会有？我们的东西都拿齐了吗？看完了，我要看。看哈，你这段人躲在角落哈，我们到时候给你把赶出来哈。哎呦，这么大只哦！哦，好热好热，去拿毛巾擦一擦。再过来，要不要把它抓起来呀？两只手啊，我现在要两只手把它抓起来。你干嘛那么胆小啊，杨爱？哦，死掉了是不是啊？他假装死掉。假装死哦。两只手啦。我现在妈妈帮你放一条出来，你把它抓起来好了，好不好？它就不会动了啊。差不多了，都不太会动了，所以你才抓得到它。你要快，赶快抓它，快点！哎，不要用卫生纸，来快点，我再用手抓。抓手啦！在泥鳅哦，你好可恶！快把它拍，快点抓啦！快点，我们一起抓，快点！你摸一下它，滑滑的，哎呦，我来看，不要这样，我知道了，我要让它叫妈妈，我来一下。我知道你们一定有秘密。哎，徐恩，你不要帮他抓，你帮他，我现在你自己抓了。好了，别动，等一下，还没有。哦，快，加油！看有没有厉害，快点，加油！哎，抓头，不对，抓头，抓他那个头，不要用脚，感到没有水的地方。可以的，这样可以，再赶过去抓好一个那个的。它会死掉哦。会死掉哦。快点了，吴建，它好烫啊！吴建，它快熟了。快熟了，快，救它！你看，它快死掉。吴建，你快点抓起来，快点！快！它快死了。抓它的头，快点呐！哎呦，自己把它抓上去啊！两只手这样，两只手。那个胆小鬼吴建。我要磨大了，吴建，你让它磨大了。快死掉了！两只手抓那个头，吴建，你抓那个头在这里。快点啦！要用手抓的时候就是那个猫鼻子哦，千万不要哦！快！快点，快死掉了！吴佳颖，你不救它？
是它的湖区啊！快呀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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我不敢了，紧张了。哎呦，真的很滑哎！快，我在手要来帮我接啊！快呀！快！赶到没水地方，哎呦！哎呦！姐姐帮忙！哎呦！哦，快点！快点！哦，我滑掉！啊，快把放进去！快！把放进去！快点！好的嘞！现在有火力也可以作死歪个。抓那个头了，抓那个头，要抓掌控。快！可怜的泥鳅！你现在这是什么东西呀？雪啊，要不要拍一张照片呢？对，不行啊，我穿短裤不行啊。大概拍。这也是滑雪场，哎，这个是雪场，雪森林。吴佳颖在这里，好不好玩？
这是什么啦？这是做你知道吗？我不知道，快靠近靠近。好，学员再拍一次，这已经 OK 了。好，再去排队，快点，快点，还没有拍到。刚刚没有拍到。有，人家300件到了，好不好？这个越打越黏了哈。对，有请拿来看。来，请拿来看。兄弟啊！加油！加油！来，嘴巴张大，肚子张起来。来，用力，来，用力。加油啊！来，嘴巴张大哦。哎，来，用力。来，用力，是。妈妈老师，把他不连后跳，再重来啦。后就错了。有。有力，阿力在气口。回家吧。可以啊。来给他。好不好玩啊？好玩啊！那个是什么东西？你知不知道啊？哪是？那是米。哦，阿力有用力在哪里？是米，加油！羽球杆仔的。不能靠近。这个太简单了。加油！妈妈10件就好，10件。小强，跟我们那个了，他在排队啦，快啦！我现在看前面，等下撞到前面会跌倒哦。没电了吗？哦，时间已经到了。